理想车里面有一个 bug 啊，也是一个非常容易藏灰的地方，就在咱们这个 HUD 里面啊，你们看一下里面有多脏。我才半个月啊，里面就这么脏了。你们可以用手去摁一下，里面很软的。如果说你去擦拭这一块的话，很容易把里面给擦伤。如果说坏了，这一块维修起来是非常昂贵的。特意1:1的给咱理想车上开的一个 HUD 保护罩，是一个弧度的设计，两边都做了静音海绵的处理。安装方法非常简单，只需要就这样往上一放即可，看到没有？装上去以后宛如原厂自带。如果说脏了，直接拿下来用毛巾擦拭一下即可。而且这个 HUD 保护罩装上去以后，在行驶过程中不会产生异响，也不会反光，也不会重影。装上去以后，咱们 HUD 显示的清晰度也是丝毫不遮挡的，不影响的。咱们理想车友们，如果说你们感觉这一块里面藏灰很严重的情况下，你们真的可以像我一样装一个这种 HUD 的保护罩，我给大家放到视频左下角了。